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姚，今天简单跟大家聊一下两面宿傩的组队方向。两面宿傩有一个队伍技，就是队伍里有越多两面宿傩，效果会越好，最多是四只。我当然会从最多的四只，也就是自身持有三只开始讲解。副队是一定会找宿傩啦，毕竟他这个队伍技就是绑定双队长，活动期间最多让你换两只，如果要拿到第三只就必须买礼包。至于第三只有没有到必克，当然是没有。一来是礼包不便宜，二来是队伍技就只差这个吃不到而已。宿傩的队长是给暗属和魔族牛棚，要找到无视顾惜防御的卡一定都有。首先是如果你有氪下去的朋友。照理来说，你的队伍会长这样子，剩下两格空间就是看这队有什么缺陷，以及关卡有什么陷阱去找卡。原则上来说，八风灾厄会卡一个位置，黑化八风王当成员可以触发黑白猪的幽闭空间，那这幽闭空间生效的时候又可以带来减伤，同时在触发两面宿傩进入幽闭空间会有额外三倍的选项，加上黑化八风本身双技能都很不错，只不过真的要这样玩就要稍微注意你的眼睛，一场玩下来可能会趋近于瞎掉。剩下这个空间的话，可以摆上单张卡能解比较多盾的队员，例如说同为这系列的伏黑，这次合作照理来说会有蛮多隐身盾，为的就是。舒服给咒术师，咒术师们有个专属队伍技，开招就能解隐身。不过这个是正副队长咒术师才有这个选项。如果两面宿傩要解的话，放伏黑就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开招选满像就有个直伤，而且伏黑还可以无痛让全队无视二三四五属盾，可以全队无视的卡都是香的。虽然说两面宿傩领域展开有五属加新固板，照理来说不用刻意无视，不过那是属于龙科之力的部分，一场不可能开太多次，所以必要时我觉得伏黑拿来无视会比较好一些些。除此之外，伏黑还有个控场，两面宿傩如果要爆发或打五属出去，必须先控。一回合下来，虽然说有个挡死，但这个挡死跟七大罪的梅里奥达斯是一样的，遇到无视减伤还是会 GG。 如果敌人没有无法控制的话，要等两回合就可以靠伏黑来撑场。另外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，就是如果关卡里有回复颠倒的话，两面宿傩也要稍微小心，他的全歼全基本上是必定触发，高几率把自己补死。暗属或魔族可以把回复归零的有这些卡，真的要选的话，我觉得救急吸血魔兽好一些些，比较没有副作用，还可以拿来做一个亢奋增伤。刺身鬼也没有副作用啦，只是两面宿傩输出主要急伤自身，刺身鬼自身追打就会显得比较不需要一些。还有一个盾同样算是比较常见的，叫做拼图。八风王虽然有无视拼图的选项，可是只有他自己可以无视。先前有提到两面宿傩急伤自身，如果要靠八风自身硬 A 的话是可以，只是增伤要再补，甚至要开龙科才比较有机会。说来也很尴尬，不管是暗属或是魔族可以全队无视拼图的卡，就只有一张悲迷糊。然而也不是无条件，队伍里还必须有两个龙兽。悲迷糊要放进宿傩队里本身就有点格格不入，要再多带两个累赘真的宁可不要。剩下的卡要么只有自身无视，要么就是神族妖族无视，所以真的要选可能还。在黑化八风会是最佳解，再不然还有一个办法，就是让队长的两面宿傩携带悲迷糊这个土偶龙科，龙科开下去就有无视拼图的选项。当然，跟土法炼钢的方法就是自己去拼拼图，不要用无视的。如果是没有氪金的朋友，最多就是拿到两只宿傩，那队伍常态就会是长这个样子。前面有提到没氪金扫掉的就是无视顾惜和防御，最佳解的话就是用免费卡的哈帕斯补回来。除了无视顾惜之外，平常也可以拿来做一个常驻增伤。如果是要其他可以全队无视顾惜的卡，暗属像是天猫、睡神、剑腾勋这些都可以。龙炼 II 的话，虽然不。是全队无视顾惜，但他是让暗属无视。前面都是讲说要全队无视，但更正确的一点来说，就是宿傩可以无视就好，因为宿傩急伤自身，暗属无视顾惜就刚好有match到宿傩，所以要入队是可以的。如果是没氪金加倍抽卡也都没有歪到二奖的朋友，你可能只能拿到一张宿傩，加上副队长总共两张。除了刚提到的顾惜要补回来之外，这边需要再补一个三倍。前面提到伏黑也要换掉，这里推荐九风王，等等会提九风王有什么作用。如果只是要补三倍的话，以当前全蛇魔3000多张卡片来说是容易的，那我会建议这个。增伤最好是常驻为主，慈爱就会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虽然没办法增伤到三倍这么多，但他是不怕附加消除的常驻增伤，这点会超级加分。如果真的想吃到三倍的话，11风王的母母是可以的，只是他就只有一回合的选项，之后会变成3回合的亢奋。基本上要玩的话，还是至少持有两张两面宿傩会比较舒服一点。如果只持有一张，不管要拿来解魔成就或是平常游玩，建议不要把它当成你的一线队伍，还是用其他实抽一线队伍会比较舒服一些些。真的没有可以解魔族成就的其他选项，再来想办法就好，或是直接放弃啊，玩游戏。还是开心为主，对于没办法的事情就不要太执着。最后的话，再推荐一些特殊场合，我觉得可以放进两面宿傩队伍里的队员，像是自家的瓦斐森阅读合作的安妮亚可以拿来常驻排珠，安妮亚还可以顺便用来解累积消除30颗叉叉浮石盾，或是很特殊的五组同 C 盾等等。比起用秦始皇来解，安妮亚会比较好一些，因为安妮亚是转化，不会把宿傩版面常态的魔族珠弄不见。如果没消耗魔族珠，正副队长是直接喷掉16倍，还蛮可怕的。当然这个还是要看情况啊，如果你遇到一些比较麻烦的珠子是种族珠挡不住的，例如凝结。这种还是靠秦始皇移除会比较舒服一些。如果需要附加消除，最平民版的当然就是自家以诺，还有一样也是附消平民卡，但目前暂时绝版的启示入售。稍早有提到九风王，如果遇到灼热，可以靠九风王叠三层上去，或是你想要有一点放灵蜜来防灼热也行。那讲到九风王叠三层上去，其实也还能对付同样不好处理的碎裂。遇到20、30级盾的时候，可以带上最近一张很神的免费卡暗超兽魔神，其他有一点的还有遗愿拉普拉斯等等，这些要入队也都行。OK， 以上简单和大家聊一些适合放进两面宿傩队伍
理的选项，基本上还是会以关卡为主啊。以上仅供简单参考，大家对于两面宿傩还有什么想法，都欢迎下方留言讨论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